朋友们，大家好。现在是下午不到4点，我终于走过来了。我从什么地方走过来呢？我从德国的阿亨。阿亨呢，它那个就是亚琛。阿亨走过来呢，我是用了1个半小时，因为中间呢我在公园还慢慢的溜达。现在我来到这个法尔斯呢，正在等我的那个公交车。公交车是在我正前方，镜头上大家看到那个车站那个，它是线路是396。396呢，先坐到凯尔米斯，那就是到了比利时。从凯尔米斯坐到奥伊彭，就直接就坐回去了，1个小时估计的。然后从奥伊彭呢，我再回我家。这是我周边的情况。今天这个步行走得挺好，微微的出汗。这个前面呢，它有一个就是叫什么电梯吧，下去以后呢，就是一片园林地带，还有水，挺漂亮的。我曾经下去过。好，我现在就到那个车站去。在我前面的正前方呢，是星期二呢，我经常来这个地方，有一个卖鱼的，他们叫鱼市，当然它水果蔬菜都非常的物美价廉。好，再见。